这个水呢是从这里上来的，有没有喷啊？这个管道还正常，这都不行了，漏了。看人家买这个房子里面的果树，特别的好，每棵果树都要给它供水，要不然太可惜了。这以前都是管子跑在外面的，这样的话就比较省钱一点。如果埋到里面的话，就工价高一点。那边也有水管。刚才有一个动物很大，跑过去了，不知道是个狼啊，是个獾。野狼。野狼吗？这是一棵牛油果树。以前的管子都是跑在外面的。这个沟里面规划一个排球场。有很多是3/4的